病人自主权利法施行超过6年啊，不过实际签名提早决定医疗方式的患者煞真少。立法院这个会期就要修法改善，今仔日办公厅会讨论敢要扩大咨商服务机构。某学者是建议台独一寡规范，互申请的定数莫伤复杂。2019年实施的病人自主权利法，透过有着医疗照护咨商 ACP 的定数。互病人有权利决定人生最后的医疗处置，实施简单超过6年，不过签署率正低，怎么将会修法？病人在一般情形下，基本上他还是会要求，可能等儿子回来，或者等一切都准备就绪，所以我们不能说当临床的意思表示跟 AD 不一致的时候，就一定要求当事人去变更 AD， 这是一个很不合理的一个规定。根据病主法第12条第3甲第4两项内面规定，病人自己伫咧健保凭证的有力医疗决定，若是甲病人伫咧临床的医疗过程中的书面声明无同款，应该要变更前项，而且由中央主管机关公告。但是学者讲，在紧急情形之下，因为程序真繁杂，病人恐惊无法度立刻改变有力医疗，所以学者建议删除这项规定。我是期待它可以被放宽，因为我们现在未来这个需求越来越高，放宽其实是必然的。可是就面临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可能要有一些但书，怎么样维持这个品质比较重要。该讲的要讲。另外，修正草案也准备要突破过去的限制，讲即个呢，医生、护理师、社工人员有咨商人员的资格，可能会将咨商机构扩大到护理机构、长照机构、心理治疗所等一寡所在。不过也引起正反的意见。签署之后的效力越强，或者是让它能够越可进性越高，那我想其实更前端更重要的事情就是民众对如何让民众更清楚的了解对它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病主法作为病人权益的重大突破，目前卫福部甲60个岁以上重大伤病，而且是安宁受患条件等4种对象，有力医疗照护的咨商会让列入健保给付。希望让民众更加了解接受。公视新闻采访报道。